连续了好几天的下雨。虽然昨天跟前天的傍晚都有阳光出来，但是昨天晚上又下着雨。这个猫就跑到原本偷里住的房间的上面在这边躲雨。难怪在屋前都找不到它。动物虽然它是流浪猫但是我们也给它了很多可以躲雨的地方。就像这边的动物或是蝙蝠，或是昆虫，或是鸟，还是竹鸡青蛙，我们都四处给它用了很多的石头缝，或是凹槽，或者防止雨水沟的下方让它到那边可以安住。所以四处可以听到这些虫跟鸟，还有青蛙，还有猫的叫声这是在客房前面。还有另外一只猫也在找它了。现在已经没有下雨了，阳光也渐渐的出来了，它们就要出去玩了。